首先，我们将车辆启动。此台车经过车主描述，在挂档的时候有冲击。车辆在行驶的时候，底盘也会传出哗啦哗啦的异响声。下面咱们就一起来仔细的听一下这个哗啦哗啦的异响声从哪里传出来的。首先，咱们看看左侧的半轴没有声音，再来听一下右侧半轴的声音。右侧半轴传出哗啦哗啦的异响声，非常的明显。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故障，这就是变速箱的法兰盘跟变速箱的壳体之间分离了。这个法兰盘露出的亮面是不正确的，这个亮面应该在变速箱的壳体内部。这个法兰盘明显是出来了，它是固定内球笼的。法兰盘一松动就会产生车辆挂档冲击和跑起来出现哗啦哗啦的响声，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而车主大哥修得非常复杂，更换了此台车变速箱的机电单元，花了3000多块钱，故障没有得到解决。今天让老铁们看一下我是如何正确维修此故障。这就是修理工在维修车辆的时候根本没有经验，让车主走了弯路，白白花了冤枉钱。咱们只需将这台车的右侧半轴拆掉就可以维修。今天我就以不换件的方式把这个问题给车主大哥解决。在这里再一次提醒老铁们，修车一定找准家。开掉了半轴的内球笼，咱们就可以准确的找到这台车的故障点。这个固定球笼的法兰盘内部有一根螺丝，这就是固定法兰盘的螺丝。这根螺丝现在已经完全脱落出来了。从这台车的故障分析，应该是之前换过半轴油封，在更换半轴油封的时候，这个法兰盘没有上紧，最后导致了跑时间长了螺丝松动，产生了法兰盘脱落。由于螺丝松动产生的法兰盘脱落，也给车主造成了很大的损失。就是这么一根小小的螺丝没有上紧，让车主多花了多少的冤枉钱，修车也走了弯路。在这里提醒所有老铁们，修车的时候必须找准家。今天这台车的维修视频，希望能够对所有的车主们在修车的路上有所帮助。这个法兰盘的螺丝非常的重要，必须给它上紧了。如果你紧不住它，跑几天还会松动脱落。修理工修车连螺丝都拧不紧，这是最大的问题。尤其是底盘的螺丝上不紧，会让车辆出现交通事故，严重了小命都没了。下面一起看重点，这个半轴的法兰盘螺丝我上紧了，现在法兰盘跟变速箱之间一点缝隙都没有了。下一步的操作，把所有拆下来的配件重新还原到车上。咱们稍等片刻，安装完毕，咱们一起打车跑起来看效果。如果老铁们的爱车有故障困扰着你们都可以随时来找我进行维修。店铺的位置你们可以导航搜索辽宁省盘锦市兴隆台区泰山北路海源汽车维修中心，就可以准确的找到我。修车不用预约，直接来了就可以修。底盘的配件已经安装完毕，下面打车，咱们一起来看效果。发动机启动，下面咱们挂档将车辆跑起来。车辆在挂档的一瞬间，车身一点冲击的感觉都没有，而且车轮在转动起来的时候，底盘之前的哗啦哗啦异响声也已经消失了，完美解决此故障。此台车我们就以不换件的方式把问题给车主大哥解决了。看到这里的老铁们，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看了满意吗？